啊，打雷了！我才不怕呢，其实有一点点怕。别担心，雷声虽然大，但它其实是一种自然现象。老师，闪电是怎么来的？在乌云里面有很多水滴和冰晶，它们来回碰撞、摩擦，就会产生电。像冬天脱毛衣会啪一下那种电吗？对，那叫静电。乌云里也会积累大量的电，当云里的电越来越多，正电和负电差别越来越大，它们就会忍不住突然释放出来。那一道亮光就是闪电。原来闪电是电在跳出来。没错，有时候在云和云之间，有时候在云和地面之间。那雷声呢？为什么会那么大？闪电非常热，温度可以达到几万摄氏度，比太阳还热，几乎一样热。空气会瞬间被加热、膨胀，然后猛地爆开。那轰隆的声音，就是空气被震开的声音。那为什么有时候先看到闪电？因为光跑得非常快，声音跑得比较慢，所以我们总是先看到闪电，后听到雷声。打雷闪电其实是云在释放能量。原来不是天空生气啊！那我下次就不怕了。了解自然，就能战胜害怕。远处雷声渐弱，阳光重新出现。小朋友，你找到答案了吗？如果喜欢这样的故事，别忘了点赞和订阅云朵故事屋哦。